沉浸式翻新秋田犬死他头。上午洗澡了，一个多月没洗澡了，我们闻闻味道怎么样？胖虎好乖啊，变成了一只落汤狗。お客様、かゆいところございますか？他这脚老臭了，我跟你说。哇，你好脏啊，胖虎！哎呀，他在喝水。这大耳朵。收一嘴毛，不要踩我啊！下去，太重了啊，胖虎！啊，胖虎，你不要舔我脚，胖虎！喂，不要舔我！哎，累死我！出去吧！我突然发现了一个问题啊，洗澡的之前我没有拔毛。哎呀，头顶怎么掉这么多毛，胖虎？胖虎，你看你掉了多少毛？我是吧你？嗯，真乖，哎呀，真干净，真漂亮。好了，回去，回去。